大家好，欢迎收看6月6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由花莲县政府举办的109年模范婆媳表扬大会6号的下午是在芙蓉饭店举行，特别表扬了各乡镇市公所以及国际社团所推荐共同居住15年以上的18对模范婆媳。尽管今年因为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而延期了活动，但活动的现场仍然以温馨的音乐会方式来举办，肯定并且感恩妇女们在家庭的付出和辛劳。由花莲县府举办的109年模范婆媳表扬大会6号下午在芙蓉饭店举行，由花莲县长徐正伟表扬乡镇市公所及国际社团推荐同居15年以上的18对模范婆媳。尽管今年因为新冠肺炎疫情影响而延期，但仍以温馨的音乐会方式举办，肯定并感恩妇女们在家庭的付出与辛劳。我们今天要表扬的模范母亲是同住至少15年以上，真的不容易，对不对？疫情的关系不敢扩大举办，而让大家等待已久。那另外我们今年的纪念奖章也非常非常的特别，是由一位我们两个艺术师来做的，所以能希望能把这么好的作品放在我们家里，永远看到我们是家庭之光，更是我们各乡镇之光，也是花莲之光，更是我们家庭的楷模。今年表扬的模范婆媳包含乡镇市公所以及国际社团推荐共18对，同住至少15年，甚至有三四十年以上。许多传统妇女离开原生家庭为夫家奉献，仍旧任劳任怨，与婆婆用爱成就子女，凝聚家庭，甚至有越南嫁来的媳妇侍奉着阿美族的婆婆和闽南籍的公公。不同族群不同生活习惯，但彼此却互相学习与包容，一家和乐堪称典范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